天老二也是找了一个很帅气的代言人，我本人啊，桃园金城武啊。我跟你们大家讲，我刚刚大学我是真的有学过围棋的。不应该找金城武，应该找你拍，是不是？真的，有天。今天要带大家回顾一下呢，也就是我们七八年级生的回忆。童生以前小时候都玩什么？开始的时候是真的就是 Sega， 买了一台 Game Boy， 在小学四年级的暑假的时候被同学偷走。偷走？哎，那个偷我 Game Boy 的人，你有良知的话，你真的要跟我讲。我那时候哭。哇，你们小学的时候好残暴，我小学顶多吹人家纸笛而已。国中那时候就有电脑网络了，對對對，所以那时候就开始想尽了办法想要玩。你然后大声讲出你第一款游戏是什么？爬哦，我第一款认真玩的。有没有交网工？有，然后还晚上还挂小黑窗。那你们有玩到是觉得说哇你怎么那么屌？那个姑姑宝贝第二大公会钱不够用的其中一个成员，感觉蛮屌的。魔兽世界70等级版本的台湾前五推进公会，那你是靠你是靠别人啊？那刚刚还不是一样？姑姑宝贝第二大公会你玩第二名？我们就是要来玩，每一个人一定都有玩过，你没有玩过？魔兽争霸赛。两位先来单挑一下心中中路，那有什么问题？我当年七招0.5秒不改建哦。哎，那个抽魔，你要死了，你要死了！哎，抽魔，哎，抽魔很，你抽魔很酷哎。对啊，抽魔。你好像很有哎，我们单中怎样死？结束了，就乱死了。结束了，你胜利了，胜利了，好险！杀两次了，到第二次了。我天，你们居然都记得这么清楚，你们太强了吧？让一下。哟，开始了，这个手很忙，噔噔噔噔噔噔。我记得那个时候，我朋友有教我玩一个很哎，你不要看了，没了，被他拍到炕了，哎呀，就是他的哪里了？我要杀你一次啊！你躲去哪里了？我没大，我大嘴还没好。你会怕是不是？我会怕，但是我大嘴还没好。哎，很痛，很痛，很痛。爽啊！结束，再一个啦，你都没有秀到，再一个那个恐龙，我们恐龙就开秀了。侏罗纪，侏罗纪公园，来，快跑！啊，我们要去哪里？我们要去哪里？没有啦，其实我说真的。没有那个游戏，其实一两个人会玩就可以了。打枪就一起打，我怎么知道他妈两个完全不会玩？没有啦，基本上你们在干嘛啦？你们在干嘛啦？那要去哪里？我们去哪里？我们去哪里？去最右，最左边，最左边，爬那个冰箱。有车，有车，有车！你死啦！你还说你会玩？我觉得我们最后，我们今天都一事无成。我们最后玩一个我以前最喜欢玩的游戏。好，你选。你那边不有个头吗？对，等过去，然后盖在内侧。内侧，瞬移是 C 啊，你就闪到内侧，然后盖内侧。我跟恶魔来搞的。啊！我是叫你盖在内侧，你哪来洗？啊！我今天不是说内。哎，我有盖哦，我有盖哦。不是说内侧吗？我有盖哦。不是啊，内侧是这边啊。你解狼盖之柄，啊解狼盖之柄，只有哇，只有哇。妹妹啊，都腐烂的，七招0.5秒。以前是玩多久，以前玩多久，就是一个都不会玩。哎呀，做效果啦！哎呀，做效果啦！我以前听说过这一个都市传说，他们都说网咖空调有放一些怪怪的东西，怪怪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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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然后我小时候有听过那个讲法，就家长会跟你讲说，不要去网咖，网咖那些东西拍人，他们那个冷气都会放一些奇怪的东西吹出来，就一直在里面玩。